15 fighters. Hello， 大家好，接下来跟各位介绍《窝分林金葛拉卡达》啊，刮擦流。好，那首先现在讲一下为什么这一个今天影片可能会叫刮擦流的原因啦、啊。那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它真的特别的刮擦。可能大家前面看实战影片的时候呢，就想说啊，这是沙小，对，就是啊、好像什么都打不动，但是好像又打得动，就挺尴尬的。好啦，那总之呢，我们现在讲一下今天的这一把武器的基础数值吧。好，那么首先呢，我们这一把武器啊，它是一把非常高射速的一把，算是冲锋枪吧。那主要的原因呢，就大家看它射速21啊，作为全游戏最高的这一个射速啊，基本上，我们可以发现到它的这个弹药消耗啊，理论上来说啊，是会非常的大的。那我们接下来看它这个弹夹了，弹夹容量啊128，然后每一次捡一发子弹呢，它只会加80发的这个弹药，那备弹的话则是有1000发。那基本上呢，如果它是一把大傻弹的武器啊，然后它本身这个弹药效率又长这个样子的话，那我们可能配置中啊就会跟这一个弹转啊脱离不了什么关系啊。好，那么呢，再次它这把武器的装填呢有2秒钟，说实在非常的长啊，我甚至都开始怀疑它到底是机枪还是冲锋枪了哦。它这个射速看起来很像是冲锋枪啊，而且它也没有机枪的这个预热，但是它这个装填消耗像是跟机枪一样长。我是觉得真的有点尴尬啦。那这个不知道官方有没有考虑改一下、不然他这个武器呢，他的装填真的是有一点慢就是了啦。好，那么再来是这个暴击机率、25%，其实说真的还算是蛮不错，以这一种大散弹连射型的枪来说真的是非常的好了。那么再来暴击倍率 2.5倍基本上更好了，比一般的这个两倍的这个暴击伤害还要高了一点点。那么再来是这个作案触发 21%， 也算是蛮不错的。那基本上大家会发现到这一把武器啊，它其实是不管是暴击啊、暴击倍率啊，还有作案触发、这个面板都非常的好啊，就是都算是一个蛮不错的枪就是了。那么呢，大家看它的基础伤害只有15，理论上来讲啦，它虽然只有15啦，但是我们这个射速21的话呢，基本上多多少少是可以弥补到这一点伤害啦。我们 DPS 还有300多，好啦，还算是不错啦，还算是可以用啦。那其实大家就大概已经可以猜想到发生什么事了。对，这个15的击伤呢，大家可能刚刚前面也看到了。那等一下后面实战的话，也会看到，这个伤害跳起来哦，很少看到过万啦。我自己是没什么印象有看到过万啦，顶多1000、2000，顶多几千在那边跳就是了。不过呢，基本上，就是说这一把武器的话，会强烈建议可以搭一些 buff 上去再用，会比较好用一点点。对。但是就算你有搭 buff 上去的话，它可能也比不上一些就是什么爆炸武器啊之类的那种武器，你会射一下还是射几下怪就死掉这样子，那可能就是会好用很多，但是问题是它可能还是没有办法清怪清这么好清怪这样子。那我自己是觉得啦，光是等一下有一张 mod 的话，我就觉得它有一点点的难用就是了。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这个配置吧。那么配置上的话呢，我们今天这一个刮痧流啊，其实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今天的配置是要围绕我们这个头脑风暴来去做一个配卡。那头脑风暴它有什么效果呢？大家就会看到，如字面所述啊，爆头时就会加 100% 这个弹药效率。那基本上呢，持续 0.5 秒的话，这一个效果的话，基本上就是要我们一直持续爆头的话，我们才可以拿到这个 100% 弹药效率。那简单上来讲呢，就是说我们如果要一直爆头一直爆头的话呢，那我们的这一个子弹就不会缺少，那完全就可以解决掉这个弹药的问题了。那么这边的话呢，我们基本上就是以这个头脑风暴为这个配置啊。那所以说呢，我们的这一些配置啊，都会是以爆头为准哦。那既然你讲到以爆头为主的话呢，这边的话就会建议大家去配一个冰冻的元素啊。那原本我是想要配腐蚀冰啊，或者说一些有的没的，但我后来发现到效果都并不是到特别的好，然后再加上。真的一言难尽啦。那总之呢，最后我的配卡就变成这个样子了。那这边的话呢，我们这边会建议大家就是配一个纯冰的元素啊。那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没有卡位塞了，然后再加上我自己用一用，发现这一套配卡可能是最好用的。那如果你有上病毒啊，如果你有上一些其他元素啊，或者说你有这个紫卡啊之类有的没的，再去把它做改造，可能会伤害会好看一些就是了。那也有可能啊，你可能 buff 给的够多的话，它打出来的伤害也算是蛮不错就是了。你可能可以把它拉到一发子弹。
爆头可能1万几万这样子。好，那这个算是另外的那个事情了，那之后再说。那我们现在讲一下，我们这一套配卡的话呢，基本上是以一个纯兵为主的配置。那最主要原因是因为它要爆头嘛。那如果怪一直动动动的话，我们配火属性呢，还是配一些有的没的的话，那它会一直乱跑啊。那我们基本上要爆头就会变得相当的困难。那这边的话会建议大家放上一个纯兵，原因是因为我们冰冻的状态可以去把怪给冻结住。那我们冻结住的话，我们就会比较好爆头。那么既然说到要爆头的话呢，当然就少不了我们的主要斋手啦。这一个赋能的话呢，它不仅能够增加我们基础伤害，它还可以去提供我们额外的这个爆头伤害。那有了这个赋能的话，我们爆头伤害的这个加成呢、就会变得痛了许多。那么考虑到这一把武器啊，它算是一个类似冲锋枪的概念啦。那基本上它这个后坐力非常的大。那所以说这边的话，完全会建议大家就是放了一个稳定去搭配我们的主要斋手，去拿一个减100%后坐力会好用许多。好，那么讲到了这个冰啊爆头啊，那么这边的话，我们爆头三件套，还少了一件。那就是我们的这个基昂瞄具啦。那基昂瞄具的话呢，它可以让我们在爆头的时候啊，还有爆头击杀的时候，能够去提供更高的暴击几率。那我们有基昂瞄具之后呢，我们的暴击几率基本上就可以达到百爆了。那甚至我们还有这一个穿刺的话，它暴击又会效果更高。那么有了这一个百爆的这一个的话呢，那基本上我们就会建议大家可以去打一个切割流啦。那所以说这边的话呢，我就会建议大家放上一个猎者战备去打一个冰切割。那冰切割虽然效益并没有到特别的好，但是呢，基本上这把枪有伤害就拿伤害吧，他好像也没有办法怎么做了。那如果你有搭配病毒的话呢，他这一把枪这个切割伤害会效益会更好很多。那么再来这边的话呢，虽然说我们没有病毒啊，但是我们可以手动上一个类似病毒的增伤效果啊，所以这边的话会建议大家放上我们的步枪元素是来去间接的多少拉高一下我们猎者战备的这个切割伤害就是了。那这个步枪元素是会特别建议上的原因呢，还有因为它有给这个0.6穿透啊，那在这一个高射速啊，这个弹药比较多的时候，这种情况下的话，大傻弹的枪啊，应该说大傻弹的实弹枪的话，穿透这一个属性就变得非常的重要啦。那有穿透的话，我们不仅可以穿盾啊，我们在这个打怪的时候，清怪效率也会比较高一点点。那甚至是我们这个隔墙啊，还是隔一些有的没的，你也可以比较好打到这个后面的怪。好，再来呢，有这个暴击几率啊，我们那就少不到我们的爆伤啦。虽然说我们的冰霜弹头会提供我们一些些的这一个暴击伤害，但是这边的话还是要上爆伤的。那爆伤的部分的话呢，这边我会比较建议大家选择我们的重锤射击哦。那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有重锤射击的去拉触发的话，我们的冰冻异常状态可以叠得比较快，那可以比较快的让我们这附近的怪能够去做一个结冰动作，我们就比较好爆头。那如果觉得不需要的话，伤害至上的话呢，那可以考虑把它改成弱点感应。但我现在找不到在哪，在这边。那弱点感应的话，加上去的话，伤害会比较高一点啦。但是我觉得，这个冰冻它就会多少被拉低了一点点啦，那就是看个人自己去做决定。那我自己是比较喜欢放重点射击啦，因为这样子控场会比较好控。那这一边的话呢，由于这个枪真的非常非常的刮痧，那考量到一些生存的部分的话呢，再加上我们的头脑风暴，所以这边的话，我会建议大家就最好可以放一个寒战出来啦。那我们在触发冰冻状态的时候呢，它会有100%几率可以传递给6公尺的怪。那有了这一个 mod 的话呢，我们的控场效果会再进一步的提升。那经常呢，大家就会看到，我就射一只怪啊，然后它那边就一坨怪被冰在那边，那基本上你就可以利用头脑风暴，慢慢的去把它刮痧磨死。对，就是刮痧枪。好，那么接下来就稍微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效果啦。那其实我们平常的话呢，因为怪会一坨嘛，虽然说6公尺我觉得是不太够了，但它多少的话，我们如果射中间这一只怪的话，大家看它多少还是可以去帮你把这一坨怪全部给冰住了。那你在这一个打任务的时候呢，就可能比较不会受到一些旁边的怪干扰，就是了。那大家发现到，我们这样子冰住啊，但我们持续射的话呢，它会有时候会有一段时间解冻哦。那不过呢，我们有解冻的话，我们只要再持续攻击的话，去给它上冰的话，它就会解冻了。那这个就是为什么会建议大家放重锤射击啊？因为放了这个重锤射击之后呢，我们的这一个冰属性可以更好的触发。那更好触发，我们这一边中间就是解冻，然后要在解冻的这一个过程就会变快了许多。那我们对于我们的生存性啊之类有的没的，还有说我们的方便性也会大幅的提升这样子。那大家发现到，真的很刮痧，对吧？十几的伤害这样子慢慢刮，然后刮了很久，然后才把一只怪给刮死。那我建议大家最好可以上个病毒啊，有上病毒之后呢，它的伤害就会有大幅的提升啦。对，大家看这个切割真的跳起来比较有用，比较有感。
然后我们的这个赋能啊，这些有的没叠起来的话，它也会多少会影响到这个伤害啦。好了，那其实这把枪差不多就这样了。那我是觉得真的蛮刮痧的。那说要射得爽吗？我自己是觉得它也没有到很特别的爽啊，就是你弹药射不完。可能有些人觉得弹药射不完就很爽了，但我自己是 get 不太到这个感觉啦。我就觉得哦，好刮痧哦，好刮痧哦，但是还是射得死，然后弹药没有到特别缺这样子，那还算是好吧，就是玩具枪了。这把枪说真的，我真的没有到特别的推荐，我比较推荐另外一套，另外一套比较可以玩这一把枪的感觉就是了，这一套配置算是娱乐用吧。好了，那么今天的影片其实就差不多到这里结束了啦。那么后面还有一段实战的影片，大家就慢慢看浣熊慢慢刮痧刮3分钟吧。那么今天影片呢就差不多到这里结束了。那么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请帮我一个大大喜欢。那还没有订阅的朋友，帮我按下你的订阅，并且记得打开你的小铃铛，这样我扫新的影片才会第一个时间告诉你。然后各位如果还有什么想要看的 Wolfen 的武器啊或战甲，也欢迎各位在下方留言区告诉我。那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了，大家看完这个实战刮痧，或者说懒得看浣熊刮痧，就可以到这边结束了，大家拜拜。If they scan you, sentient fighters won't be far behind. Search. But I need to leave. Extraction is ready. Void manifestations drawn to this cursed place of stolen lives. They will drain your life support unless they are destroyed. They know you're here. Prepare for sentient fighters.